第2059集，他们走出山府，来到一片平原地带，刹那间楚风身上通讯器就狂响个不停，然后他就接到了各种影音流讯。季大德，你死哪儿去了？放我鸽子，本楼跟你没完。曹德，你这混账，又一次戏耍了我，本座记住了，等着瞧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德子本没有一个好东西，胆小如鼠，说好了复回你的诚信呢，你的良心呢？全部都是怪龙发来的，将楚风骂了个狗血喷头，气愤他不出现。龙大宇在相约的地点等了很久，哭好时间可连根毛都没见到。他怒不可遏，觉得又一次被楚风给戏耍了，调戏了，恨不得将他生吞活剥。尤其是他准备了一份大礼，就等着收拾楚风呢，可那王八蛋居然不来。楚风第一时间联系上他，大宇啊，你在哪儿啊？我是你大德哥，有事在路上耽搁了，你说个地方，我赴汤蹈火在所不辞，立刻赶过去。你这狗东西，别想再蒙骗我，本龙不上当了。龙大宇气愤无比。真没骗你，我这次真的过去。楚风很实在地说道，因为他的确没骗人，就是要过去洗劫怪龙。哪怕怪龙设下埋伏，提前叫上了大能来阻击，他也不怕，看谁坑谁。真的？龙大宇眼底伸出冒绿光。真的？楚风以无比肯定的语气答道。龙大宇听到他肯定的回答，脸上依旧有些不满，但内心中却激动无比，终于可以收拾这狗东西了。然后他故作嫌弃，甚至有点淡然，又与楚风重新约定地点。这次楚风痛快地答应，保证不会迟到。当结束通话，收起通讯器时，楚风发现老谷正一脸诡异之色在那里盯着他。老谷悠悠说道，你这是要将那头怪龙坑死啊？现在楚风几乎拥有了双恒尊道果，实力强大无边，绝对有搏杀大能级强人的手段。这个时候楚风去履约，那头怪龙如果兴高采烈地出现，最后想哭都哭不出来。楚风反驳，哎，话不能这么说啊，分明是他要坑我，这龙实在太黑心了，我只不过要去正当防卫。没听说过提前准备好并上赶着主动登门去正当防卫的。然后他突然郑重起来，你得小心着点啊，别翻船，因为这怪龙敢这么做，多半有稳妥的手段收割你。楚风闻言顿时严肃起来，他也发觉自己可能有些疏忽了，过于大意了。怪龙可不是简单之辈，既然敢狩猎他，下手肯定会非常黑。你要知道，你毕竟只是准恒尊，还没真正迈入那个领域中呢，你与一位大能厮杀都可能闹出不小的动静，不可能无声的击毙，而那个层次的生物强大的远超想象。若是两位甚至三位甚至四位如此强大的生灵联袂进击，你能挡得住吗？老谷的这种话语让楚风吓了一跳，怪龙还真没准能找来四尊大能，只要是反被龙大宇给收拾了，那就惨了。最为关键的是，楚风想到如果与龙大宇带来的大能激战动静过大，战况惊世，会引起猿族关注与警惕，那样的话他预定的三个大能的老窝就不见得能掏空了。所以我先去杀猿族，一个一个的灭掉他们，神不知鬼不觉，然后再去收割龙大宇的意图。楚风摸着下巴琢磨起来，这样的话又要放龙大宇鸽子了，他估摸着怪龙会因此气个半死，对他怨气滔天。但是
楚风敢肯定，即便如此，再放一次鸽子，当下次再约时，龙大宇依旧会答应赴会。一切都是因为怪龙对他的怨念在进一步加深。其实没有那么麻烦，再放那头怪龙一次鸽子也无妨，吊起他的胃口，等我出关，咱俩一起去，什么问题都可以解决。老谷说道，自信满满。他想进军大能领域中，让楚风为他去护法，再等上一段时间。不怕一万就怕万一，如果这头怪龙真的面子很大，手段通天，一口气请来四位甚至五位大能，在我还不是真正双恒尊道果的情况下，说不定真会阴沟里翻船。楚风现在很冷静，并未因为进阶后麻痹大意，他自我反省，严肃认真了起来，决定陪老谷走上一趟。楚风暗道，怪龙对不起了啊，你去跳脚去吧，不管是气得七窍生烟还是呕血，暂时不关我的事儿了。就这样，怪龙又一次被放了鸽子。此时怪龙正亢奋呢，呼唤老兄弟。的确让老谷与楚风料到了有最坏的情况在上演。怪龙一口气将前世认识的故人都给喊遍了，至于能来几个他也不确定，但是呢，最起码不少于三四个。嘿嘿嘿嘿，狗东西，这次你插翅难逃，我就不信个邪了，还收拾不了你，也不想想龙爷我是谁，有仇必报，从不吃亏，你死定了。他压根儿不知道自己又将扑个空，德字辈还将失约，若是知晓，这次肯定要喷出一口老血来。还去？这次该不会又被人戏耍了吧？大龙，算了吧，听哥哥的话，不要招惹那家伙了，我总觉得不安，那不是个省油的灯啊。有三人都在第一时间回应了大龙语，都曾是他的至交好友，第一次赴会时这三人就都曾跟着动身，结果呢，他们等了大半夜连根毛都没见到。放心，他这次肯定会来，再有不会有任何问题，我又约了几人，他们如果也赶到，我都觉得可以去惹老纠集了，甚至去打下几座名山了。龙大宇是信誓旦旦，让他们放心，然后他结束交流，认真去做准备了。时间流逝，又一个夜晚降临，龙大宇准时赴约。明月高挂，皎洁的光辉洒落在秀丽的山体上，让整座青山都朦胧起来，宛若覆盖了一层神圣的银辉。龙大宇弄了一张躺椅，很是自得，提前来了，躺靠在那里哼着小曲儿，等着楚风出现，很期待。不久后，共有五道虚影浮现，一晃而没，都在暗中与他打了招呼。五位大能，这若是传出去，绝对会引发大风波，一片荒山而已，一夜间居然引动五位大能共同降临，这是大事件。可以想象怪龙的人脉多么强。各位兄弟，我必有补偿，我敢以人格担保，他身上有天大的秘密，不然不可能迅速崛起成为恒王。怪龙舍得下血本请出老兄弟，也不完全是为了出一口恶气，他还想捞一票大的。凭着本能直觉，他认为楚风身上有古怪，藏着大秘密。明月当空，松涛阵阵，清泉石上流，景色如画。龙大宇可谓心情大好，静等楚风自投罗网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他一直等到天明，老兄弟们都无语沉默着，一个个暗中离去，最后也没见到德字辈出现。龙大宇长嚎气坏了，他觉得自己真要吐血了，他大爷的，人不能这么无耻啊，又他喵的放鸽子了。他有点想不明白，该死的德字辈，这是什么恶趣味啊，真是故意消遣他吗？根本没什么意思啊。
龙大鱼要疯了，如果见到楚风绝对要打死他。最为让他觉得羞耻的是，一个人怎么会摔进同一个坑中两次呢？很不幸，他就是这样的人，连着两天被骗到荒凉的野外吃露水吹山风，那该死的德字辈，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最为让他悲愤的是，几位老兄弟虽然没说什么，沉默着离去，但是这影响更严重，这是怎么看他呢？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请您多多点赞评论，喜欢请订阅此专辑，转发到朋友圈，谢谢。